管碧的脸书怎么讲？你这个你也算文青嘛哈、啊、我跟你讲，我念给你们听：烽火连天中，一朵盛开的白色百合花，轻轻的旋转，慢慢的飘下，它的清香抚慰王者家属和海巡。啊，我听你讲的，你是在做什么官啦、啊？第一点呢，今天这种事情不能叫烽火连天啊，这个如果是烽火连天，那将来还得了，对不对？这是小事嘛，什么烽火连天？第二点，你不来不及侮辱了百合花，为什么跟百合花有关系？那个清香可以同时抚慰这三种不同的人吗？对。太奇怪了，我觉得政府就把一些失德失能的人在错误的位置上去当官，平时没事哦，出了事的话，所有的马脚通通露出来。